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陈老师。那么本期视频咱们依旧是带来新车型的舞狮。那这场比赛有三辆舞狮和三个赤兔啊，三v三大对决啊。那这个车值不值得购买呢？我个人觉得，不是很值得啊，因为这个车不是特别保值，这是我的个人看法。那看去的话，咱们直播直接双市场复位，而且这个车的话，千万不要做冤大头啊，千万不要去领跑。然后的话呢，这里的话护盾守住后面的攻击。那昨天晚上看我直播的小伙伴知道，我对于这个车的打法就是。就留个隐身弹，其实这里的话放出狮子连弹，就我只留一个道具槽。如果你想双吃怎么办呢？就是吃一个再复位啊，再吃一个啊，可以这样子搞。但如果说比赛当中如果对手有灵动螳螂的话，那就另当别论了，那就要看具体情况了。但如果没有灵动螳螂的话，我这个隐身弹就会一直留，一般情况下一般是不用的啊。好，这的话咱们单机往前冲，因为隐身弹就相当于给你两个道具了。你看这里咱们传送传一下，没传好啊，复位复一下，这里走下面。就隐身弹器可以保证你冲刺的时候，还有一个这的话放出狮子连弹，还有一个皇家护卫盾保护你。那这里的话，这个狮子连弹的话，咱们稍微留一留啊，等到前面再放。好，这的话咱们隐身弹器直接往前冲，而且隐身弹器你在冲刺的时候，最后对手的话他瞄那个吸不到你，然后的话导弹也瞄不到啊。这的话咱们放出狮子连弹啊，故意留的，就是为了让把你从空中打下来，他的话得重新起跳。那这的话咱们复位千万不要去领跑。啊，好，这里的话咱们再吃到一个狮子连弹，这里的话吃到一个普通弹器，普通弹器往前冲。那这里的话咱们有两个道具啊，这两个道具，然后隐身弹先往前冲啊，先把车位拉一下。啊，这里自己试一下拿到引弹，那这两个道具的话真的是要留到最后了。隐身弹器对于这个车的话，对于这个车来说真的是好道具啊，加速，而且的话别人吸不到，而且的话还可以给你那个护盾，对吧？皇家护卫盾。那咱们前面。等到差不多这里的时候就可以放出这个狮子连弹了，因为前面还有道具可以吃啊。看一下前面的话再吃到一个狮子连弹，咱们隐身弹直接往前冲，直接这一波反杀反超这个赤兔， nice， 非常的完美这一把。这个车只有在最后什么情况下可以领跑呢？就是你防护罩套满的时候，而且的话你身上还有个隐身弹器，这种情况下你完全可以冲，没有问题，其他情况下不行啊。你就保持自己在3到6名或者2到6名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好，咱们给大家看下一把。好的，我们来看这一把。那这一把的话，六个真人，两个人机，除了这个螳螂之外，没有特别强的车啊。那个周瑜车不领跑的话，其实不强啊。那其他的话，还有一个祥瑞之虎，还有一个小飞机啊。这个小飞机肯定要搞事情。有人说咱们这个鹦鹉这个宠物好像防不住大魔王，不是的，它可以防的。你看开局的话就防了一个大魔王，只不过我感觉它的概率可能没有他说的那么高啊。这里的话咱们来一波非常丝滑的反打，就它的概率有 75% 啊，那其实很高的概率了，但是按道理说基本上都能守住，但是呢实战过程当中好像我觉得是 50% 左右，不知道。这里的话咱们，哎呦我靠，这个吃道具真的艰难啊，这个社会竞争怎么这么激烈啊。咱们这里的话皇家护卫盾正好守住香蕉皮啊，也没有白扔。那这的话刹车刹一下，千万不要领跑啊这个车啊。这而且的话，如果当个人道具赛中如果有螳螂的话，一定要注意它的位置啊，你要这里被它撵了啊，要注意看左边的这个你和它的名字，你得记一记，对吧？比如说它现在在我前面啊。那这的话咱们皇家护卫盾扔掉，闪电放出去，这里撞墙的问题不大，又一个闪电守住啊。啊，这个好，这里的话你看被大魔王给搞了，这个大魔王就后面小飞机给放的啊。整场比赛这个小飞机大魔王放的非常的欢。那这里的话目前我才第二名，哎，很好，他现在白给这个其实他有点伤，他第一波窃取导弹其实打我没拿到东西，他第一个磁铁就不应该吸我，说真的，这个就基本的细节就没处理好。好，这的话咱们放出这个狮子连弹，而且的话因为他领跑没有领先很多啊，所以说他这个磁铁等于说浪费。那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个第一名他是祥瑞之虎啊，他跑出去了，领先很多，但是没关系啊，这个车的话领跑不行啊，那个我只要有狮子连了就要被我搞下来了。那这的话只吃到一个导弹，先不要急，咱们导弹射出去看一下，没有中，前面的话直接吃到狮子连了，直接放出去看一下，狮子连了直接是命中双人，两个人都打中了，然后导弹再射这个第二名，先把这个第二名搞下来。看一下，这里又是一个大魔王，然后直接这波复位调整一下车位，放出闪电。看一下，那比赛是来到最后一圈，这里的话呢，这个第一名是被追上来的，咱们直接吃到一个氮气，再吃到一个导弹，导弹射一下，氮气先用掉。这里的话，咱们直接隐身氮气这个全部用掉啊，因为前面还可以吃嘛。放出超级蚊子，然后氮气
用一下，前面这个第一名是一个冤大头啊，是一个那个咱们放出数字连弹，这个螳螂这个是你怎么敢领跑的，我真的是醉了，这个打法就完全不对啊。咱们防护罩守住他的粘弹器，螳螂的话你就留个窃取磁铁就可以了，留个窃取磁铁对吧，想办法偷一下我数字连弹对不对，或者说你留个那个导弹也可以，那这的话咱们吃到一个数字连弹直接放去，先给自己身上套一点防护罩 OK。那前面的话呢，咱们再吃到一个狮子连弹，这里刹车先刹一下，狮子连弹先给他。你周渝春，你真敢冲啊！最后咱们氮气可以冲了啊！这一波的话，皇家护盾不用就可以，都不用都行啊。然后这里无数的护盾保护自己，完美。那整场比他这个螳螂车这个打法还是有点问题啊，他这个有几波细节确实没处理好啊。你们也可以看到，他窃取导弹可以先射我，如果命中我没拿到道具的话，窃取磁铁就根本就不应该吸我。这个细节就没处理好，而且关键的话前面刚才领跑其实也没有领先太多了。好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各位拜拜。